一波一家咯，我3個天贏嘅你，不止人自己數。起初先推我2次，錯我去原來再約定說好，為做換你獎賞。找一間小店吃飯，浪漫大戲開場，於燭光跟笑意裏談談童年，提及理想，吃到侍應生，靜靜話容易打烊。後未倦麼？跟我逛逛再送你歸家。我可以為你交起手機送靈魂對話，怎知道霎眼就談到赤柱了，錯過了你我的家。仍像個書生昨日佳人，蝴蝶你心飛，不過未走近，多想一見即吻。親親跟你似受年華悠悠，怎會悶透？風西雙燈紅樓，仍攜着你手。初邂逅，我喜歡上上漫步在霧裏，講攤牌實在是沒趣，跟你這一種老